啥问题？上档的时候有点那个抖。啊，好了 ，OK 了，不用试了，欧回去坏了，是坏了，是欧回去。坏了。这得上你这断一下子才死机。你这欧回去坏的有点严重，是，确定是。你好，这就一响，现在挺明显。现在就挺明显啊，来。我昨天这不车不老有响吗？啊，完了以后我以为是机油的时候，在屁股把机油换了。你就说是不是哗啦响？还不是哗啦，那是。好，走，你整出声来就行，我听着就行。这段我送一轮没有？好，你靠边。这明显就底盘响嘛。两驱四驱的？四驱哈。我觉得应该是前传动出问题了。之前没有那么响，越来越响。换机油没好。和机油没有关系。这个车不是前传动轴坏了，就是前插不进水了。妈呀，我真烫水了！我前两天烫水，还开挺快的水灵针。我听你这学你气 low 了，是我耳朵出问题了吗？我这耳朵一般挺好用。宝宝，你把空调关了，转一下，慢一点啊！这个空档上，刹车松了，别咣，往前推点。好，行，完了。好，我这后半公车，好，你给我逛一半周，是不是？理解一下啊，问题找着了啊，非轴承爆死了哈。好 ，OK， 把这油给我放下，看里边什么颜色。油完蛋了，这车咋着？我看旋翼器漏不漏？这轱辘不行。好 ，OK， 别停啊！左侧半轴轴承完了，半轴轴承爆死了。不，具体点问题，完就好。怎么了，姊妹？我们从那个黑龙江来的，我家姑爷说刷你抖音说修车修的老好了。什么问题？先跟我说什么问题？那车你跟他说好像有点抖啊。总量。发动机的呀。完了吧？它是车吧？有的时候出现一提速，车就抖。缺缸。就像加不上油似的。3.0T 的是吧？还有什么问题？就是这个问题。这个问题，别的没有是吧？别的没有。好，小事啊，小事。你这车油压不够，车没劲儿。断油了啊，对啊，看完油上不去，看完走，回家。这车不对呀，这一项不对哈。正常来讲应该是14.8伏，这车应该是有地儿短路了。看吗？一级压缩6点几伏的，看吗？8伏、9伏，看吗？电脑升压不对，看这个车供电有问题，有两个可能性啊。一，这个电脑打铁不好，要不就是正电不对，肯定是有一个有问题。啊 ，OK， 好了，电压不够，因为这个电脑它里边有2个高压包升压的哈，这个玩意儿它挺恶心的呢。这个飘嘴驱动是120伏，现在是这样的哈，如果一会儿我把这个主火线上面供一根正电，供完正电以后一切正常之后，就需要把这个供电查一下哪个地方虚接了，打着，后使劲后，好了是吧？是不是好了？熄火。油门开，电不亮了是吧？啊，这是输出端，先别着急哈，找一下输入端，就这根。你看，这电直在这闪哈，对，这就不对，电脑没坏啊。不用看了，这个线底下虚接了。我想起来，就是有个技术通报，这个大线长时间窝水，这大线里边氧化烂断，就在这下边。你这样我们家修的给你修，下一步我就走了。这玩意儿牛逼呀！曾经的梦想，桑拿。99新秀，不可能没劲儿啊！跑步跑那个100，跑到100个。他这玩意儿他就100，3000往上，你正常这玩意儿你不是120都轻跳吗？谁说的？这玩意儿分快齿和慢齿啊！你这是老款的，这不分电器的吗？啊！分电器是属于慢齿，99新秀嘛，就咱慢齿。到100都证明。3年段100，干就完了。桑拿我得有3年没修了，哎呦还不带助力，好啊！来助力，你慢点跑，你听这边你能听着声，完了踩刹车滋嘎呀。这刹片不好，刹片不好，你要踹，就这玩意儿就是踩的玩意儿。我怕我给他踩爆它，你吃不了你就干就完了。我怕我到时候给踩，没说再给踩爆了。这个发动机上绝了啊，一点问题没有，你干吧。这玩意儿你得把副腔踩开，副腔不踩开没有劲儿啊。它不2个节气门吗？一个主腔，一个副腔。这玩意儿无线段正常，无线段正常。它就这玩意儿。你这么说，我心里就有点。那踹就完了。这是号称不坏的东西，你想修什么？我也不知道有什么毛病，就是啊，我来的，我就为了看你。哎呦我兄弟，这么给力吗？大哥也不是美女，哈哈。
要不然我就这么天我都好到黄了都。是吧我？等你3个点差。哎呀我了，理解万岁啊！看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是吧？有问题摆了，没问题咱就回家，对不对这？我都不相信，我上不是人想的给我媳妇，我说我大大脸，我省下来3个人。这车况不错呀，看这个标底就知道这车主挺爱惜车呀。2.0的， 2.0的，对，跑速7个油，啊，那是你车况好，这玩意儿得9个油，车整体还行，不差。相当不错了。我这后边那左边那轮胎有点掉过坑里，不过一会儿。然后呢我？这走道吱嘎吱嘎响，走道的话严重，走那柏油道的话声老小。哎，就这声吗？对，就是。就这声。对。好了，不用听了哈。真正蹲一下就蹲这样，你这多大个坑啊？要看。你这，你看，减震器，你在保吗？这车？啊。在保啊？那你不上4S店换，你上我这换啥呀？我不知道啥毛病呢。减震去吧，去上4S店去就给你索赔。你这在保，你上我这修什么玩意儿？这不多掏钱吗？你看，说你修的好，不早。好，你也不能浪费这个银子呀。去搞减震器去啊。走吧。